让我们掌声欢迎晒太阳。其他小声音 ，OK 吗？大家好，我是祥荣，然后这是信佑，然后这首曲呢是信佑写的，词是我写的。那会写这首的词是因为就是我已经大四了，然后这也是我最后一年参加长庚之星，然后就是大四就会面临比较多选择，就是要朝自己的专业继续走下去，还是做自己擅长喜欢的事情。然后就就是我喜欢把正面情绪、正面的思想带给大家，所以就把这比较焦虑的心情写成一首比较轻快的歌。好，谢谢。我一个人在晒着大太阳，闭起眼听风说悄悄话，想象能有双大大的翅膀，起飞后不回头的窗，有时会感到无力又沮丧，要相信自己值得善良，存在这世上总有能擅长，别害怕就抓着别放，这世上总有能擅长，别害怕就抓着别放，没尝试怎能就说做不到，失败几次再来一次，总会有成功的那一天，拥有梦想是多么幸福，为了它转移下定决心的那一天起，我就是超人，天下无人能敌，看着目标我勇敢前进，经营所有成果努力，只要我能够更接近，只要相信自己可以冲破一片乌云，一路都会是好天气。谢谢。好，我们谢谢上一位参赛者带来的晒太阳，真的让我有一种啊，今天天气虽然很冷，可是有一种
有一点感觉到温暖的感觉。好，下一组参赛者 ，You aren't。让我们掌声欢迎他们。谢谢，谢谢，嗯，喂。